是一个疯子。神通惊人，暴烈猖狂，见神杀神，见妖杀妖，六亲不认。他是哪吒。生生世世一遍遍发生，遇到他的又是一儿子。这一次他的觉醒威力更强，你不要招惹他。只要是我想要的，就是我的。你是谁？哪吒，你可真贱！王，你叫我什么？哎呀，都活了几千年了，你可不忘封神榜，开了有门，乱了有牌。东海龙族不能像上一次那样被踩到王位。来吧，一决生死。你是我吗，小子？你怎么看都是一个小屁孩啊。